但不开又关不上的聊天窗口，情话说到一半，那算不算拥有？谁赤裸，谁放纵，谁阴跌嘲讽？别太冲动，没什么结果。不远不近的距离，我们并肩走。若有似无的触碰，谁偷偷脸红？谁主动，谁退缩，谁更暗光风？不知可否，都怪我没看懂你的眼神太闪躲，心思猜不透，走不出你心里的迷惑。牵着你的手，向前又退后，是我的心情还是有烦恼？你说